咳嗽一直没有好。习惯头晕，可以用哪一种汉方按摩？体内湿气在春天都会彰显出来，就是我刚刚讲的，可以用辛夷按摩油做一些全身性的涂抹跟按摩。如果你是还在居家隔离当中，我会建议你啊，其实最好的除湿方法就是泡澡。你是在夜晚泡的话，你就不要去用什么尤加利啊、柠檬香茅，那一定会睡不好。薰衣草 B 被动安眠、A 主动安眠都很适合拿来泡澡啊，都有很好的芳香避秽、芳香除湿的效果，都可以帮我们体内把一些湿气排除出来。趁着春天这一波，一定要把身体的寒湿除出去，免得到我们夏天啦、秋天，你可能应付身体的湿浊就很难处理咯。关于头晕，我建议你用当归益母草，按在我们的下腹部任脉的地方，按到前方跟后方的下腹部。好，后方的话就是按照八髎穴的位置，它可以活血，它也是让你本身的阳气来行血。那其他的一些物质基础啦，譬如说多吃一点牛肉啦，多吃一些能够激发血红素的食物，这是有必要的。